是一个钥匙。钥匙。小快气波呢？小快气波。看平板看多了，眼睛有黑眼圈，知道吗？黑眼圈。有黑眼圈你还看吗？我得还要看。给他看吧。行，你看会儿吧。于金文，哎呀，儿子，你眼睛黑了呀？你眼睛怎么回事啊？怎么黑了呀？黑眼圈呀？不会是看平板看的吧？让爸爸给你看一下。这怎么看呢？没事，爸爸给你拿好东西。有东西。吃吧，咬一口。异根已经消灭完了。以后还看不看平板了？小黑眼圈了，不能看了。对。